冷的，起走吧。哎呀，这是。哎呀，我们去看一下张小妹在干嘛。哇，看整个停车场就我们3辆车，我们在这里已经待了3天了，好像是第4天了吧。门都没关好，你这是给我留的风了，亲爱的。你这是给我留的，你这太会玩了啊，亲爱的小白，你这是给我留的缝吗？你故意留了这么一点缝干嘛？是有什么用意？请问，我也没猜到，我真的我们不知道你还会留一点小缝。那是什么用意啊？我怎么猜得到啊？啊，我没刷牙洗脸啊！这个大雨天你洗啥脸？刷啥牙？躺在被窝里嘛，玩猫嘛，遛狗吧，遛狗吧。遛你单身狗吧？啊？遛你单身狗吧？遛单身狗？你不是遛狗吗？太难了啊！这就是你们要去的西藏啊！哎呦！这咋了？怎么了？那边大姐在干嘛？咋了？怎么了？我忘掉了，锁了门，打开门子来了，忘掉了。锁了门？你千万别和那个大姐一样，搞得出不来，钥匙掉在里面，门打不开了，出不来了。那吃饭嘛，我起来做饭。好，起来吧。你怎么起来？还有什么菜呀？有啊。哎。全是南瓜。那你起来，在我那个棚底下去做吧。啊，可以。我问一下你啊，小白。问一下那个大头，现在他到哪里了？是不是每天都在下雨？他没下雨，看到朋友圈了，阳光明媚。不可能啊！他在哪？为什么我们这里天天下雨啊？他不可能，都是属于西藏啊？难道我们这里是属于西藏的？我们这里假西藏。你赶紧问一下他的，我们这里难道来了一个假西藏？我每天都下雨啊！看这里下了3天的雨了，不知道还要下几天，朋友们。哎呀，阳光明媚，好吧？难道是因为这个山里面下雨吗？看阳光明媚。那不可能，这是延迟了。你怎么知道是今天发的？昨天发的，他说的。这是到哪了？把信放到哪？到那个西那个东达山。东达山不会吧？这么快？东达山已经到西藏了啊！对呀，他西藏东达山。啊？它会飞吗？我们在四川，人家在西藏，肯定。啊，我懂了，那我们要赶紧了。老在这个地方老下雨。对呀，3天。但是我昨天在那里也没下雨啊。起床啦！我不想起，又不走，不想起床了，张大姐。起床了，张大姐。我是小姐姐。起床了，张大姐。我是小姐姐。这边要打伞了。哎呀，这炒菜千万别把油放多了，还有盐、油这2样，还有酱油也不能放多，酱油也不能放多。好了，有伞了，这是2桶水。哎，这个大雨天啊，这个大雨天的，刚刚早上还过来了2个，6点钟吧，过来2个骑行的魔女，他们在那个下面挡雨啊，在前面那个棚子底下，但是走了。要不要拿罩子做？不用吧。没有辣椒了啊，只有大蒜。有辣椒，那菜里面放一点辣椒最好。辣椒炒蛋可以不？好，辣椒炒蛋可以。辣椒炒蛋好吃。要放一点大蒜在里面。好。没米了，我那里还有米。
明天用我那个米吧。有。你看看够了吧？这一顿。昨天放多少就放多少啊，记得吧？好。就按每天的一量的，一袋米全部搞光了，厉害。下了3天雨了是吧？一来就下雨。奇怪了，我想因为是不是大山里面？那现在泸定那边也在下雨，应该康定也在下，是不是？因为我们哥那里就几十公里，他不可能就这里下雨，你说是吧，张大姐？你说是吗？尴尬了。如果我这样半夜出来，会不会吓到人？你要起床吗？我不行。你半夜起床干嘛？你问我，你先说，你想半夜起床干嘛？我上厕所呀，敲你门啊！敲我们干嘛？你上厕所？我靠！我要蓬头去吓你啊！你别吧，这本来就是荒郊野外，晚上够阴森的了，你还要半夜上进来找我，你还半夜上进来找我，你别。不，我本来就是一个胆子很大的人，你要考量我耐心。继续。哎，我跟你说，我昨天在那个小桥上拍的图片可漂亮了，是吗？拍的我可好看了。晚上带我去拍一下。你怎么拍不好看？他在这边煮饭。先拿出来吧。等一下。哎呀。要不然他拿我那个炉子了。你用我这个炒菜，用你那个炉子煮饭，两个一起，这样快。把那个炉子拿这边来。米饭煮上了，朋友们，然后炒菜同时进行。我先看一下我车上有没有菜呀，朋友们。我这车上的菜看一下还有没有，有的话拿起来一起炒了吧，不然都全部烂掉了。没菜了，要买菜了。找到了，嘿嘿，有个茄子，那还有莴笋的。哇，这莴笋不能吃了啊！还有一根茄子，哦，半根茄子，这茄子可以啊，给它大家炒了算了。还有没有？找一找，没了。没了。茄子和这个，开饭3个菜，来这个。哎呀，你回来了啊！你来的刚好是时候啊。下着雨难受，真是的。刚好饭熟了，你回来了。啊，赶上那个，你赶上来得巧不是不是来得好吗？来得巧，对。我去换了。拿碗去吧。糊了。今天我可用小碗了。糊了。没糊啊？没呀。他出来不拿去看，我给你弄回去。那还有啊？什么都可以没有，花生米必须要有。
了，糊了，糊了，熟了。糊了，底下糊锅了。我又拿错，我又拿错了。底下糊锅了。哎呀！糊锅了。现在我用小碗洗。我来保温了。哎，不要点那个了。哎呀，人家怎么办呢？人家那是因为火候不掌握上。我要不要都给？我不要太多了，吃不完，你再往。我早上够了。我给他觉得大家是为我们带的。哎，我够了点，我不让吃了。我觉得吃的我觉得味道好，我来另外一个。靠下来，那个那个，水烧个水。呀！你们坐，你们坐，我去拿。你们坐，我去拿。你们坐不用拿，你们坐我不坐，你不用拿，你坐，你站会儿。他去拿凳子了，你坐这里吧。我站会儿。好了，才起床了嘛。不用拿了，我不想坐。我站会儿。我才起床，我站会儿。我才起床。